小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糖糖亲子游戏。今天乐迪、小青给小朋友带来了大恐龙蛋，还有愤怒小鸟变形蛋玩。我们先拆一颗蓝色变形蛋，这是一颗透明玩具蛋。打开包装，玩一玩。再把贴纸拆下来，打开，给这只小鸟变形吧。看看这是怎样一只小鸟呢？当当，小鸟变出来啦！它有尖尖的嘴巴，这是一只白色小鸟。它还有红红的鸟冠，后面还有尾巴，有翅膀，好可爱的小鸟呀！再玩玩红色的变形鸟蛋，打开玩具蛋，这是一只粉色小鸟，把它变出来吧。哇，这只小鸟好漂亮啊！哦，尾巴忘了变出来了。接下来我们拆一颗大恐龙蛋，恐龙蛋有蓝色、黄色两种颜色。我们拆黄色恐龙蛋吧。包装上面有一只绿色恐龙，它好高大呀，好可爱呀！里面有好吃的，还有好玩的，有饼干、西西果冻，还有新奇小玩具。这是一个存钱罐，这里是硬币投入口。拆完了玩具蛋，我们还可以用它来存钱哟。小朋友们喜欢存钱吗？存钱可以帮助小朋友们学会理财。打开啦！
这是一包饼干，饼干非常好吃，香脆可口。还有西西果冻，还有拼装恐龙玩具。拿出玩具，我们拼装恐龙吧。玩拼装玩具可以让小朋友变得更加聪明哦。这是恐龙贴纸，还有恐龙组装说明，有一系列的恐龙玩具，有绿色、蓝色、灰色、红色的组装恐龙。我们的是一只灰色恐龙。一起组装恐龙吧。非常简单的拼装恐龙，我们拼装好啦。这是一只三角龙，它的头上有3只脚。小朋友们还认得哪些恐龙呢？我们还可以贴上贴纸，让恐龙看起来更加漂亮。贴纸贴好啦，小朋友们，节目到这里就要结束啦，欢迎大家订阅我们，记得下次收看我哦，拜拜。